原动力王子，你最近做股票做得很顺，可是比特币你有什么好推荐的吗？比特币现在要开始关注它，为什么要开始关注它？因为川普在比特币的大会上面讲说啊，你千万不要卖掉任何的比特币，美国会成为比特币的大国。那这是第一个重点。再来第二个重点，你为什么要关注比特币呢？因为现在盘不是说震荡很大吗？一下大涨，一下大跌。你想要知道什么避险的标的吗？除了黄金以外，比特币也是非常好的选择，因为它是24个小时都有在交易，连假日6日也可以做交易哦。再来第三个重点，有一个更重要的特色是什么呢？比特币现在会越来越少，因为呢，接下来它会陆续执行减半的一个动作，现在已经减少了4次啊，预估在2140年只会剩下2100万枚，接下来所有的矿工都会挖不到比特币喽，所以比特币的需求，甚至它的一个交易量会越来越热络，这个都是你可以关注的地方。想要持续关注我，欢迎各位加入我的 Line。